上下雨地上流，小两口吵架不记仇，白天吃的是一锅饭，晚上枕的是一个枕头，一个锅里碗碰碗，一个枕头头碰头，油盐酱醋吃不够，幸福的日子熬白了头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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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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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油盐酱醋吃不够，幸福的日子熬白了头，熬白了头。经理回来了。哎，小梦，化妆呢？你回来啦？别动。至于吗？哎，至于，当然至于。你知道这台底下的观众是为谁来的？那是为你彩梦。那名角就得有名角的样子，你知道吗？你这张脸天生就是上妆的脸，真的，别笑。我就喜欢看你上妆的样。哎，你说你要能长成这样，该多好！别胡说八道。哎，你这次下去联系演出的事儿咋样？好，来，我跟你说啊，彩梦，上场喽！哦，来了，给我上场了。别急，行。哎，别把妆花了。行，进来。经理，喝水。别经理的叫，听了别扭。不是早跟你说过，你要不想听啊，以后我就不叫了。不早。你觉没觉得彩梦这唱腔越来越大？是，这么好一块材料，我得让它红得发紫。嗨，就秦腔现在这光景，红的能红到哪儿去啊？
看戏的人是越来越少了，戏迷扒拉来扒拉去，也就这么些人。我想咱这戏园啊，再不想点别的辙，怕是真撑不下去了。这些铁杆戏迷啊，就是火种，星火燎原，知道吗？这啥时候他都有新鲜事物出现，用不了多久都那么回事儿。到最后留下来的还是这些最淳朴的东西，这是艺术。上千年的东西能随便就给灭了。这人我怎么见过？他是一酒厂老板，特喜欢听彩虹的戏，这几年常来，每次出手都挺大方。这不，你这些人钱都哪挣的？嗨，我说你怎么这么小心眼呢？咱们这茶园如果没这些冷冷清清的，不愿意。我回家了。哦，对了，你这次下去连续演出，连续有多少场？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形势一片大好啊。那到底是连续了多少场？8场。8场？我说这出去一次演8场，这也太亏了吧？你干嘛不再多跑几个线，多连续几场啊？这不是你父母要来吗？我这跟他们第一次见面，急着回来得把这房子收拾收拾。啊，这沙发都这么旧了，这得换吧？还有这有些家具也得换。还有那个餐桌，肯定得换，那都是临时用的。我还想了呀，把这洗手间也得重新装修一下，该换的都给他换。还有你，怎么着？都是进步。这谁呀？咋这么没眼色呢？快去开门吧。找谁啊？你是谁？你找谁嘛？谁呀？嗨，怎么不认识了？没跟你说话呢。你咋来了？你不请我进去吗？请进。请。来，儿子。麻烦你帮我把箱子拎进来吧。来。这是谁呀？我前妻，韩青。他就韩青。他来干嘛呢？我哪知道？路过吧。这房子比咱们以前大多了哈。团里新分了，
你咋找到这儿了？也不给我们介绍一下吗？这我女朋友，是团里著名的青年演员，跟你以前一样，也是唱大青衣的。你好。你好，新来的吧？是，我听李想说起过你，李想说你在外地呢。要不咱们一块儿吃点东西？不用了，我们吃过了。那我去给你倒点水。不用，谢谢。别戳着这说话，坐吧，啊，坐。怎么你也坐？我回去了。哎，你别呀，跟韩全聊聊，他以前也是戏学著名的青衣，切磋切磋啊。我还有事儿呢。韩老师，再见。再见。那你先忙你事儿，我送送你啊。说这事儿闹啊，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儿？那行，那你先回宿舍休息啊。站住！干啥？干嘛那么着急？我着急了吗？我话还没跟你说完呢，你就急着回去。行行，你说，你慢慢说。你是不是特着急见他？哎呀，我就怕你这胡思乱想的。你们不是一直都没有联系吗？既然没有联系，那他干嘛会突然回来呢？你看你问这话，我咋能知道？他干嘛回来？我咋知道他回来？哎，你要不信，那咱现在回去，三对面说清楚了这事儿。李想，你可别在这个时候干出糊涂事儿啊！哎呀，你就放180个心吧。好马还不吃回头草呢，我是谁？行，那我走了。好，那你先回去，我一会儿找你啊。我说我走了。你走啊？哎，你真的傻你！哎呀，在这院里，哪个窗户再探个头？哎呀，不管。记住你说的话啊。知道，放心吧。够缠绵的。那是，我现在才明白这爱情是啥滋味。一个小妹妹就能给你爱情，这爱情来的也太容易了。不是你这说话咋还是这么不中听呢？我是夸你呢，有本事啊。用不着啊，要说有本事啊，还是你本事大。这边还跟我油盐酱醋过日子呢，那边就让爱情给撞晕了。你多大本事啊？急什么呀？一看你对你的爱情啊，就心里特没谱。你才没谱呢。这，你儿子啊？跟我分开这几年没闲着啊。你不过得也挺滋润的吗？是，特滋润。你爱人咋没跟你一块儿回来呢？就一个人。一个人？怎么？有问题吗？没问题啊。那是你又把别人给甩了呢，还是别人把你甩了呀？李想，你不觉得你很无聊吗？我当初是不是就跟你说过，那个姓左的就不是个东西。你说你要听了我的话，哪至于落到现在这地步？吃点别的吧。这一人拉扯孩子不容易吧？还好，你呢？我挺好啊，也弄了个公司，现在大小也是个经理了。
这还得感谢你。要不是你当初那么绝情的离开我，我还没醒呢。你别笑，我说的是真的。其实钱这东西也不是那么难挣啊。你赚了不少钱吧？前景大好。儿子，喝水。这我后来听说，你在什么公司里当了经理，应该赚了不少钱吧？现在不做了。不做了，破产了。就是不想做了。是你自己不做了，还是做不下去了？那就现在啥事儿都没干，失业，一人拉扯孩子更不容易了。我不想跟你谈这些。行，不想谈，咱就不说这些。我还是有一点我不明白，你说谁呀？哎，你咋又回来了？那啥，我突然想到家里没什么饮料，我这从楼下买了几瓶，来喝饮料吧。那个，我没打扰您吧？哎，说啥呢？坐下来一会儿聊会儿。我不了，我还有事儿，你们聊。小子，来，喝可乐。哎，不，我儿子不喝碳酸饮料。妈妈，我想喝可乐。儿子，妈妈过去跟你怎么说的？看你太过分了吧！孩子想喝这个，你算了，你不喝我自个儿喝。笑啥？这么一会儿都不放心啊？人这是在乎我，懂吗？是不是又添什么新毛病了，让人不放心？不是，我咋就觉得你这人说，行，你就操自己的心啊！不是，你这次回来到底是干啥？是不是在外边混了这几年，还是觉得以前的人好？不会是回来重温旧情了吧？别臭美了。不是，那就好。那我这心里也就踏实啊。你也都看到了，小姑娘爱我爱的要死。哎，我都想不明白，你说我咋就这么讨女孩子喜欢呢？啊，李想，我没兴趣在这听你夸夸其谈。啊，你回来干啥？度假。度假？跑这儿来度假？怎么不可以啊？可以，谁敢说不可以？可以。我就想带着我儿子，在我过去生活的地方住一段日子。挺好。那都安排好了吗？要不要我帮你联系宾馆啥的？不用了，我就到你这儿来拿一下钥匙。我想带着孩子在我们过去的房子里住一段。你说啥房子？在文化局的那个筒子楼啊。离婚的时候你不是说过了吗？
我什么时候回来，你都给我留着吗？我说过这话？怎么？你想赖账啊？不，我不是想赖账。这话我是可能说过，可现在那房子没了。没了？这不，这事儿本来我是应该跟你说的，是吧？可我又没有你的联系方法，没法告诉你。那房子拆迁了嘛？这团里又给我补了这套房子。那以前那房子就折点钱补到这房子里了。不，你放心，那钱我肯定会给你啊。那我跟我儿子住哪儿啊？那要不这样，反正你们俩也住时间不长了，我在宾馆给你包一间房，费用我来出。不行。不是，那你想咋？我儿子特别喜欢吃我做的饭，在宾馆里我怎么给他做？不是，那你说咋办呀？我这不是问你吗？那你问我，我能怎么样？那房子不是已经拆了吗？我说我在宾馆给你包一间房，费用我来出嘛。那你总不会说让我把那房给你变回来吧？哎，李想，你态度能不能好一点？我态度咋不好了吗？喂，好，我马上过来啊。行，那要不你说个解决办法，我这还有事儿。要不然这样吧，我就先在这儿凑合着住一下。不是，你带着你儿子住我这儿，算咋回事啊？那你说怎么办？要不然你把房子还回来。你这又有点不讲理了吧你？我怎么不讲理了？不是，喂，完了，我这就过来，啊！是不是急着见你那个小妹妹啊？你管我急着见谁呢？怎么着？想吵架是不是？妈妈，儿子，来，拿这个玩具，哎，到那个房间去玩去，好吗？来，在这儿吧，啊。李想，你真是个混蛋！你才混蛋呢！你，我说你不是跟那姓左的大还头了吗？享福去了吗？你又跑回来搅和我干啥？你真是太无聊了你！我无聊？你好好想想，到底咱俩谁无聊啊？韩妮儿，咱俩离婚5年了，你现在孩子都满地跑了，啊？你这又跑回来干啥呀？你到底有啥事儿，有啥目的？你说吧。度假。你装啥呀装呀？你当我3岁小孩啊？我告诉你，你别以为你在外边混不下去了，我这儿现在还是你的港湾，咱俩现在没关系了啊！你如果还是以前的韩青，还有那点骨气，拎着你箱子，拎着你儿子走人。走可以，把房子还给我，还给我我就走。拆了？拆了？你不能说卖了我的房子，买了你自己的房子吧？我现在也不想跟你废话了，兄弟。现在天儿也是晚了，今天晚上你可以带你孩子在我这凑合一宿。明天天一亮离开啊！你别弄得到时候大家都不痛快。哎呀，你看你烦不烦人？电话就打个不停。怎么啦？见到你的前妻就觉得我烦了？看你说这啥话嘛！行，赶紧吃饭，我都饿坏了。哎，你们说这么长时间都说什么呢？能说啥呀？哎，你说我现在跟他还能说啥呀？那干嘛那么长时间呀？哎呦，我的奶奶，
觉得时间长了。你说人大老远的找到我门上来了，我就是再不乐意，也不能立马就给人轰出去吧？行了，走吧。他们走了。哎，大黑夜的，他一个人带着孩子，我也懒得跟他们啰嗦，后来干脆把他们扔我那住得了。那干嘛不住宾馆呀？是，本来是说住宾馆，后来我看他那个行李实在太重了，我也懒得给他拎，我就跟他客气了一句，哪想到他真的就住下了。再说我这嘴欠，可我这说出来了，总不能再收回来了。哎，咋了？你怎么随便让人住家里啊？什么意思啊你？我能有啥意思呀？这不就凑合一宿吗？至于吗？至于。是不是谁来了你都可以让人住家里啊？再说了，你让他们住家里，那你住哪儿啊？你看你有完没完了？有点同情心好不好？她一个女人深更半夜带个孩子，她都混到这份上了，你跟她较什么劲？那要不晚上我住你这儿？想什么呢？梁燕睡哪儿啊？梁燕晚上还要回来啊？废话。算了，车到山前必有路。走吧，先吃饭去，我这都饿坏了。快，活该。要不要再叫个汤？可以。你爸妈下礼拜来的时候，时间你跟他们定死。我妈还专门请人看了黄历呢，说上午10点到11点进门是大吉的。封建迷信，哪有这？别打岔，我问你啊，你不会是想跟韩青和好了吧？想哪儿去了？我这么跟你说吧，他就是跪在我面前给我磕800个头，我也不会跟他和好。那也差不多。可我就是想不通啊，我们俩离婚5年了，他干嘛突然来？你不是说他路过吗？是路过，可他干嘛偏偏从我这儿路过？是啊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没什么意思，我就在想这事儿。你不知道，韩青有时候挺麻烦的。你猜不透他想什么，他脑子又比我好使，有时候我还真怕。哎，我可告诉你啊，这事儿啊，你自己必须给处理好，要万一传到我爸妈那儿，他们要知道你离过婚这事儿，那我肯定惨了。想杀人来，一件破标软件要360，太黑了。要不咱们回去吧？不着急，咱再找找，肯定有合适啊。哎呀，我真的走不动了，我都跟你走几条街了。那要不，咱回你宿舍先歇会儿。想什么呢？你这会儿梁燕可能都睡了，你说你能去吗？360有360，豁出去。啊，算了，别去了。算啥呀？不就360吗？我乐意花，咋了？哎，你干嘛跟我急呀？合着是我占你房子了？有本事找惹你算账去啊！
真是。你去不去吧？不去。喂，啊，已经顺利到了。这些事儿以后你看处理吧，不用告诉我了。好，再见。行了，你还生气呢？你说你一走就好几天，你一回来就跟我生气，你什么意思啊你？好好，是我不对，行了吧？回去早点休息吧。那你去哪儿啊？我到志存那儿凑合一宿，完了吗？那你回去早点休息，别明天起不来又耽误了事儿啊。放心吧，误不了。谁呀？我李想。好，等会儿啊。有事吗？今晚上在你这儿凑合一宿。跟彩梦吵架了？别瞎猜了，我跟彩梦好好的，吵啥架？那怎么突然想起来到我这儿凑合一宿啊？别提了，一提起来我就闹心。韩青回来了。什么？韩青回来了？他怎么突然回来了？不是说他都干大了吗？他干大了，我还干大了。让他来了，我也不能把他拒之门外。一个人还拉扯个孩子，不知道他这些年咋混。都有孩子了。那可能真是混背了。别提他了。哎，你抽空把下集那几场演出安排一下嘛，拉个单子出来。哦，就8场演出，还得跑那么远，恐怕这演员不好组织啊。想想办法吧。成。找啥盖？啊，不是，那什么，你睡床，我睡沙发。来吧，你睡床。哎呀，还是我兄弟疼我啊！哎，哎呦喂！
你出来一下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干嘛呀？大吵大嚷的，这么晚了你还让不让人睡了？啥叫我让不让人睡觉了？这是我家，你知道吗？你现在睡的是我的卧室，你让我睡哪儿去？你在那个沙发上睡一晚上不就行了？我凭啥要睡沙发呢？我在我家，我凭啥睡沙发呢？好了，行了，赶快睡吧。你站着！哎，李想，可是你让我留下的。明儿见。我咋真见的？我让你留下了，我脸皮咋都真厚？李想，哎，来了。李想呢？不在。他不说好了昨天晚上睡你这儿吗？是他昨天晚上在这儿，可他已经走了呀。他去哪儿了？不知道，我都不知道什么时候走的。真是。喂，喂，李想，你在哪儿啊？啊？你不是约好了10点跟人谈事儿吗？啊！你看看几点了？你放心，肯定误不了。你等着我啊，我马上过来。啊，我呀，那啥，我外边锻炼呢。对，还一日之计在于晨嘛。啊，行行。先上再说。快点啊！哎，我买了点早点，要不要吃完了再走？妈妈，叔叔为什么要撒谎说他正在锻炼？你是不是听错了？叔是说他要去锻炼。他说的就是正在锻炼。不管他，来，咱们吃饭。你想吃什么？包子还是油饼啊？哎呀，吹什么风啊你？明明早上有事你还去锻炼，真不知道你怎么想的。不是，你都不知道志存那呼噜声有多大，一大早就把我吵醒了，我也没地方去。你说，我去锻炼我干啥呀？啊？你不是骗我吧？我骗你干啥呢嘛？可是你平时从来都是睡懒觉的。不是跟你说了吗？都是让志存给闹的嘛。时间来不及了，又要打失误了啊！呸！都什么东西？还生气呢？不是他们以为他们谁啊？不就有俩破钱吗？跟我这儿谈改剧本，动不动就指望他们投资，我脑袋让门挤了。你这个人，从人家腰包里拿钱有那么容易啊？不成就接着找吧，你至于吗？我根本就不是因为他们不给我投资我才生气。哎，你说他们凭啥就说秦腔没希望啊？啊，秦腔要没希望，那咱们算干啥的？秦腔，国粹中的国粹，懂吗？他们啥都不懂，也敢呲着一口黄牙侃艺术，气死我了！
谁要是惹了你，那就得让你给损死。我估计这俩人啊，肯定耳根子发烧呢。不是，就是刚听他们说话来气，都吐财主。行了，我不跟你多说了，我还得去演出呢，我得走了。能不能？当然是挤公交车了。打车。行了，我这挺方便的，真的。哎呀，刚抢那俩250都花100多块钱呢，省这10块8块。打车。不用了。哎呀，甭管了。说含光门。哎，韩青他们走了没？这不是一直忙着，我也没顾上回去看看。咋了？你不是说今天就让他们走吗？啊，我觉得你不是那种小心眼的女人，你在我心目中一直特大方、特通情达理。行了吧你，别给我戴高帽子了，什么意思啊？没啥意思，我就觉得你特好啊，真的。别给我灌迷糊药了啊！哎，我昨天晚上想了整整一宿，觉得他不是回来度假的。不是回来度假他干嘛了？冲你来的呗。冲我来？行，就算他是冲我来的，那他能翻起什么浪来？我什么样的人你还不了解？了解你，可是我不了解他呀。根本就用不着了解他啊！不管他有啥目的，那得我同意吗？他总不能拿着绳子绑着我入团吧？放心吧，啊！干嘛去啊？我能去哪儿啊？我跟团里卸包袱啊，省得你整夜的瞎琢磨啊。那你控制点你的脾气，别又吵又闹，让团里人看笑话啊！放心吧，啊！说新剧团。走了那么久，你变了没有？最后的感觉是否还在心头？熟悉的午夜，习惯的等候，却不知该如何与你相处。成了伤心的理
酒醉。